俯首作揖谢师恩。那我喝了你的茶就是你师父了。江湖险恶，咱们师徒一心，同去同归。嗯，我先去给你买包包和糖葫芦，你等着我啊。嗯，怎么啦？一个人害怕？才没有。那你为何拽我衣角？我不怕，师父跟着你。都跟你说了别跟着我了，你怎么还跟着？干嘛不说话？你不是嫌我吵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马上就要出师了，我给你准备了新衣裳，你试试。你做的衣服太丑了，穿着这么丑的衣服，我怎么名扬天下？嘿，都跟你说了，我不吃糖葫芦。喂，你一直在等，都没去过别处，是不是在等着谁？我谁也没等，是你这么为难。你一个人这么久，就没想过去别的地方看看？我恨你归来后对烛，穿过落叶修竹，看过月升日暮。你说有一日总会名扬天下，是是你抱负，那是低头替你剪，随穿着心流苏，心愿未听清楚，还挂着流苏，是否应该满足？也为你缝好冬衣，几曲书信一两句叮嘱，该清醒只愿只属你我，从未知目是时光从来残酷。你又输了。知道了知道了，徒弟，这下你不用一直跟在我后面，长大了担心我被人欺负了。你这身新衣服不错呀，看起来像名扬天下那么回事儿。师父，你的亲友呢？这是你的小马驹吗？挺帅的嘛，你记得要每天刷洗，这样它长大了毛色才会。这些我记得。对了，我这儿还有些上好的马草。不用，我都有。针灸不着细雪纷纷浮上眉目，心寒依然如故，还以最初有你扯过一袖清风，笑说雪融似泪珠，曾经相伴相护，说着重新不复，想起某一日陪你策马同流，闹市中漫步，那时正逢扬州三月桃花铺满路，深情难免恍惚，江湖的尽头是否只剩孤独，中等着谁回顾，明知师父你在等谁？我谁也没等，谁也不会来。你一个人就没想过去别的地方看看？我你一个人这么久就没想过去别的地方看看？我怕我一转身连你也不见了。看，下雪了。